OK，这个那个什么，他说是那个在一个特别大的那个楼里面，然后这种的话我也是第一次修，他那个压缩机都在下面，那个压缩机都在室内，然后呢，它散热是怎么散热的？它是用那个 water cooled，这是用水冷的，你看。这个水冷了之后，然后直接就走掉了。这个的话，和那个放到室外机的还不一样。室外机的话，你直接要散热出来，这样的话你不能用这个 air cooled，也是 water cooled。那个 air cooled 的话，它把那个热气又散发到这个房子里面了，所以呢，这样的话因为热是守恒的，这样的话你这个必须用这个 water cooled， 然后呢，它就把这个热通过这个 water 循环就带走了。然后这个客户说，他说有时候他就是那个结冰，然后结冰呢，我查了一下，他跟我说了一下什么情况。他说当他结冰的时候，那个没有风出来，我就知道这个风机然后没有转导致的结冰。所以呢，我刚才测了一下这个。这 capacitor 那 capacitor 坏掉了，这个然后换一个 capacitor 就可以了。我测了一下里面的压力没有什么问题，然后稍微少一点点。不过它如果是那个风没有 restricted 的话，然后又没任何问题。然后呢这儿就特别脏，我给它洗一下。我现在给它洗一下这边，换个 capacitor， 然后这些就没问题了。这个是水冷的，我是第一次见到，因为这个 building 特别大。然后呢，它又不能放到窗户上，所以呢，它就是这种一个整体的，但是 water 那个cool 的。OK， 我现在把这边洗一下，然后呢换个 capacitor 就好了。OK， 它这个是一个 water cool 的一个空调，这是我第一次见这种，然后它是室外机呢是在室内，然后呢它产生的那个热，然后呢是通过水的循环，然后给带走。这种空调的话就是浪费水，但是适合在这种特别大的 building 里面，因为这是一栋楼，这是里面可能有上百户的上百个单元，可能有个10几层。我看我修的这一层是在第6层，然后也至少有个10层以上。这样的话，可能里面可能至少有个200个单元，因为它这个楼非常大。因为这种的话，你要是像一般的这种中央空调的话，有室内机、室外机，可能不太现实。所以呢，它这种是特殊的这种，我也是第一次见，是 water cool 的那个空调。然后它是像一般的话都是负离昂，然后呢带到室外，专门有个室外机，那个室外机吸收周围的空气，然后空气通过散热片之后呢，然后你要是把手放在室外机的上面，就感觉到热风，热就是室内就是负离昂把室内的热，然后带到室外来，然后通过风扇抽就是室外机周围的空气。
抽周围的空气，然后呢，抽周围的空气，然后把它那个把它散热掉，散到室外来。这个的话，直接就在室内，它是散热到那个水中去了。那个水，然后那个氟利昂那个管子，那个相当于室外机的那个 condenser 的那个铜管子，然后绕到那个水管子上，紧紧的贴在一块儿，然后呢那个水一循环，然后就把那个热带走了，也这是我第一次见这种，学了点新东西。OK， 它里面氟利昂没问题，它主要是那个 capacitor 坏了，那个 blower motor 那个里面鼓风机的那个电容坏了，然后它就是有时候转，有时候不转，然后那个电容有时候可以把它起来，有时候起不来，然后因为它那个住户一直跟着我呢，所以我没有那个录那些检测的过程，打开的过程，我只是看了一下，就是拍了一下，因为那个租客，这个也是个出租房，那个租客一直在那儿那个什么，跟着我呢，所以没有录具体的，就让大家见一下，那个水冷的这种特别紧凑，就是特别小，你放在一个closet里面。然后呢，它那个什么，放在closet里面，然后呢，放在一个我看那什么上面，它专门做了一个小那个架子放上面，然后就可以了。第一次见这个。好的，下个视频见，拜拜。